其实我一直都是很爱你的，但这几年相处下来，我觉得我怕你辛苦，怕你难过，就是为了让你过上更好的日子，更幸福。 但有时你给我压迫感真的很重，好像我做什么事情都是不对的。你看我的眼神，跟我说话的语气，还有那窒息的沉默。 我真的都不知道该怎么相处。我知道感情是不求回报，但有时候我都会觉得，好像我再多做点什么，就可能改变一切。 不会让那假的幸福成真。